细心的将大大小小的贴纸贴上灯笼，无障碍之家的家民们个个设计出自我风格的元宵提灯，玩得不亦乐乎。不只有动手做灯笼，另一头更有猜灯谜、摇元宵的活动，现场气氛热闹温馨。无障碍之家每年都会在元宵节前后举办活动，但因为疫情的影响，这次缩小规模办理，但还是设计了许多活动与家民们同乐，提前度过元宵佳节。缩小规模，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分楼层哦，大概三楼、四楼、五楼都各有分开的元宵节的活动。那包括有一些做自己动手做这个灯笼啊，或者是搓元宵啊，或者是用纸的猜灯谜啊，这些元宵节的元素，我想在我们无障碍之家这边，每年也都会依照他们的能力而设计不同的一个活动的方式让他们来参与。在活动的安排上，无障碍之家的老师们也都相当用心，按照能力大不相同的家民们设计出有趣活泼且具有教育意义的活动，让这些身心障碍的朋友们在过程当中也可以训练到思考能力及四肢的运动。看他们每一个人做出来的灯笼都不太一样，他们会有自己的喜好的颜色，然后大小或者是图案这个部分，然后第一个让他们自己去贴，也可以做手部的训练。那另外一个认识颜色，或者是认识形状物品的东西，我想这个部分都有一些教学的意义。我们猜灯谜，因为毕竟是心智障碍的部分，所以我们的题目不会像一般猜得这么文绉绉，或者是这么那个，我们比较生活性的一些题目，让他们跟生活结合。猜灯谜、吃元宵以及做灯笼都是元宵节的习俗活动，透过无障碍之家的用心准备，让家民们提前度过一个欢乐温馨的元宵节。记者张世明、潘文玉高雄报道。